手游酷玩。你给我闭嘴！好漂亮的裙子呀，是坚果妈妈呀，这是你买的新衣服吗？实在是太漂亮了。对啊对啊，这是我昨天刚买的。你是在哪儿买的？我也想去买一件呢。在网上买的。我可以把网址告诉我吗？这件衣服这么好看，为什么要给差评啊？没错，就是要给差评的，这样可以防止别人买，就不会撞衫了。这什么意思呢？差评，喜欢记得订阅哟哟哟哟哟。